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要跟大家做安装直播分享的车种呢，是 Toyota 的 CHR。那这部车，2017年上市之后，不论在日本当地也好，或者是台湾，销售的状况都非常的好哈。那小吸气数1.2涡轮增压的引擎，然后底盘的话呢，算是使用了 Toyota 最新的 TNGA 的底盘，所以整体的操控性上来说，比以前的相关车系哈底盘已经本质已经好很多。那车主的话，有时候偶尔会小热血，所以对底盘的要求呢就稍比较高一点哈。譬如说呢，他已经有改了Rise 的18寸的铝圈，原来的话是17寸的，那有升级了18寸哦。这个铝圈的重量其实就比原厂的17寸还要更轻，而且轮胎的选择呢也用得非常的好。这是 PSS 的接跑胎，所以底盘的基本的强化呢，其实还有后下防倾杆。后下防倾杆的话，应该是 Harris 的吧？好，看这个蓝色的颜色，应该是 Harris 的。那所以在底盘的基础架构已经做了一个基本的强化之后呢，那接下来的工程呢，就是选择了 KT 的道路板避震器。后悬吊的改变哈，其实算是一个跨世代的 Toyota 车系的新底盘。那不论是这个月台湾才上市的 RAV4 第五代，或者是即将要上市的Artis 的11代，都已经使用了这样的底盘系统哈。还有去年八九月上市的 Toyota 的进口的 Auris 哈，2000cc 的这一部的话，也是使用了这样的底盘系统，所以它已经都把它的底盘系统呢，把它模组化了。那这个底盘系统的使用呢，就等于是大中小型车哈，包含休旅车也都是使用了这样的底盘架构。它的底盘架构其实哈，跟 VAG 车系的Golf 的五代还蛮相近哈。后面的话算是一个多连杆的系统，然后这里是弹簧的架构。那后筒芯的话呢？是固定在羊角上哈，五代六代的 Golf 的话也是类似固定在这个地方，那七代的 Golf 就不太一样了哈，七代的 Golf 的话，它是固定在下支臂的位置哦，大概在这个地方，所以它的底盘其实有走向欧化的系统哈。那后面的弹簧公斤数呢，道路板的话我们是配置了6公斤的弹簧，前面的话是配置7公斤的弹簧，这个是后面的调整机构装在上方哈。那这个的长度呢，就是可以让车主来选择自己想要的车高。今天的原厂2225018的尺寸哈，它的原厂的后轮胎上缘到叶子板大概是4指多，那预计降低2指5左右啦，也就是大概在2指半左右。那车高的调整呢？后轮的话，哦，就是在这个地方。如果常看直播的车友们，哦，这里就是在调整车高的。如果我们把这里的长度的话，把它拉长，它的含弹簧的整体长度变长，车高就变高了。那后面的调整车高呢，千万不是从这个地方调哈。这里的话呢，是在调整它的行程，自由长度的行程。后面的话，阻尼调整的部分在这里，从这个地方。顺时针的话呢，顺时针变硬，逆时针变软。后上座的架构哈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上座的结构呢，其实跟 Golf 的车系呢，从五代或者是六代、七代很像哈，这个结构是很像的。所以它的调整机构呢，我们就坐在后上。刚好像断线哈。哎，后上调整机构的话是坐在后上座的下方。那这个防尘套呢？是专用的防尘套，所以它的密合度呢可以看到很好。那有一些车系的它的后面筒身呢，原厂是没有做缓冲的螨头，它的螨头可能会坐在支臂，支臂跟车体结构的地方。那这个世代的 TNGA 呢，它是坐在跟我们一样哈，是坐在筒芯里面。那这个防尘套打开呢，里面基本上会有一个缓冲的螨头，白色的。防止它有触底的状况，所以它的后轮悬吊系统大概是像这样。那它的车高呢？如果车主有要降低很多的幅度的话呢，那就会建议要改羊角调整器。啊，车友的话也有提升了它的后轮的那个防倾杆，有把防倾杆加粗。
那这个世代的 CHR 哈，后面的话也是用了那个电子手刹车，电子手刹车。好，这个是后面的悬吊系统 TNGA 的。好 ，CHR 我们安装了不少台，但是好像没有做过直播了，所以如果有刚好是这台车的车友呢，很欢迎哈，有问题的话，随时我把镜头带到你想要看的地方。这是后面的悬吊系统。那前面的话，它的引擎 1.2 升涡轮引擎哈，其实也那个整体的空间也还，引擎因为还要再加上它的涡轮本体哈，所以它的引擎的空间也占掉了不少。那它的因为座舱一样都是座舱前椅，所以它要把它的饰板呢，这个饰板打开之后呢，它的上座在这里哈，上座是三颗螺丝，但是呢这里的话其实是密封的。可是我们为了要让车友呢方便做软硬的调整，所以我们在这个上方呢会钻了一个大概 10mm 的小孔。哦，师傅现在把它拉上来。哦，这个小孔我们会钻了一个小孔之后呢，这个调整机构呢是专为 CHR 把它做加长的机构，所以它用这个机构呢下去之后就能够，这个就不用再拆掉了，所以从这个地方呢就能够做阻尼的调整。像这样顺时针一格一格的手感它就变硬，逆时针的话就是变软。 KT 的话一共有30段的阻尼可以调整。 OK， 那这个可以先复原了。好，上市盖的话我们要先把它复原，它需要把雨刷的连杆拆掉之后，好，再把这个市盖把它打开。那上座的部分的话我们也都有附上座，原厂的上座就不需要再沿用。这是 CHR 的漂亮的车头，它的后门的开门把手也很特别哈，是坐在这个地方。好，那它的前悬吊系统呢，就是一样是走麦花臣的悬吊系统，这个就比较没有算是阻尼的部分的话有做加强，那整体结构的话一样是维持麦花臣的系统。它的离载串固定位置哦，这个就跟原厂的高低点相对位置一样，所以离载串的话不用再改短的，也不用再改强化的。那后方的话呢，有一个 ABS 感应线的吊架，还有油管固定位置哈，它只有一个固定位置。这些的话呢，就都用原厂的零件固定点就可以了哈。那这个地方呢是固定 ABS 感应线的第二个固定位置。这些的话呢我们都是专车专用的规格。那 CHR 的话前面刚刚有提到过是配237公斤，前面的话预计降低的车高呢是2指幅。那 KT 的话呢并不是靠啊比较一些比较基础版本的哈，它是靠压缩弹簧来改变车高，所以它的弹簧逼得比较短的话呢就车高就变高，但是弹簧逼得比较短的时候，它的公斤数呢磅数一定变高，所以乘坐的感觉呢就会觉得比较硬朗，所以调高调低的乘坐感觉是会不一样的。可是 KT 呢它的这里的架构呢都不动哈，这些都不动，若是要调整车高呢会从这个托盘把它旋松，蓝色的脚管往下延伸，它的整体长度变长之后车高就变高了。那相反的呢蓝色的脚管往上缩短，它的整体长度变短，车高就变低。所以换句话说呢，这里的架构都不动到，所以调高跟调低呢，它乘坐的感觉呢是都差不多的。那用料的部分的话，像里面的填充的阻尼油，我们所选用的阻尼油是意大利一整桶进口的阻尼油，所以它的油品的稳定度呢相当的不错。有一些也是大品牌的油品它是授权来台湾在做混装，但是混装之后的油品的品质也好啦，稳定度也好，就比较没有办法掌握度那么高，所以我们所使用的油品呢虽然比较贵，但是它一样是从意大利进口的油品，所以它的稳定度也好呢就比较值得信赖。所以里面的油品呢是意大利 IP 的阻尼油，意大利 IP 的阻尼油它也有让一些原厂高档的机车哈，像意大利的重机阿普利亚，它的避震器的前叉还有后叉的指定用油呢，都是用跟我们一样都是 IP 的阻尼油。那里面的油封
油封的部分的话呢，我们所选用的油封就是日本 NOK 的油封，所以它寿命也好了哈，就都有一定的水平以上。那 KT 还有一个好处，因为这台车我据我所知哈，些许啊很多的车友呢都是选择了日本高档的品牌，那当然不是预算型的车主的话其实也很多哈，但是 KT 的话那倒有什么样的好处。第一个， KT 本身就是制造的工厂，像是这个防尘套也好，或者是镜头带到了这里的上座也好，其实呢这些呢用了一段时间，可能三年五年之后呢，它是算是一个消耗品，那消耗品久了之后呢就需要做汰换。但是 KT 很方便哈，我们都有针对这些单一的零件呢当天订货，当天就有办法出货了，所以任何一个零件螺丝哈，这个固定环也好，任何一个零件有需要做汰换的时候呢， KT 呢都有办法做及时的售后服务，所以这个是 KT 比较具优势的地方。那另外一点就是一些其他品牌的话它是没有附上座的，它的上座呢都是要拆原厂的来沿用。那 CHR 基本上它的车龄几乎都才两，最多也不过两年，所以它的上座的状况呢其实都还很不错。可是如果车龄比较久了之后呢，它的上座万一寿命差不多了，然后换了避震器之后发生有异音的状况，那到底是原厂的避震器上座有异音，还是换上去的避震器有问题，就比较难做责任上的厘清、啊、所以换 KT 的话就不用担心这点， KT 的话都有附上座，而且师傅在拆装的时候呢就不需要把原厂的弹簧压缩，然后再把原厂的避震拆下来，会比较耗时、哦、所以也比较会有容易安装上的失误，譬如说上面有一个轴套，那到底要不要沿用，那有一些安装上的门槛跟技巧就会比较困难一点。但是 KT 的很方便啊，这些全部都来的话就是总成件的，师傅在安装的时候就比较简单，不用再拆拆装装，直接把车高调一调就可以装上去了，所以会比较没有安装上的失误。好，那以上是大概 KT 的避震器的介绍啊。师傅的话呢走起来很快，他的饰板也已经装好了，所以我们大概安装差不多快完成了吼，阿边嘛好啊，阿来雷娜，对，雷娜先讲。预计今天的车高吼是要降到前面是两指幅啦，后面的话是两指半。好，原厂的话前面是三指半，后面是4.5指，好，就是四指半左右。所以这个是我们刚刚所记录的数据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原厂塞下来的避震器。只是原厂后弹簧还蛮长的哈，后面的阻尼，其实 CHR 后面的阻尼我们有实测过，它的阻尼其实就比一般的 Toyota 车系或者是日系车呢还要来得强，所以它的底盘的进步呢也比往常的 Toyota 车系哈进步很多很多。好，这个是刚刚说的原厂。讲很多的就是这个上座，这个上座呢我们 KT 就都有附咯齁，防尘套啦馒头都是一整套的，唯一要使沿用的呢就是跟 Golf 的车系一样啦，像上座的形式呢比较特殊，它上座呢可能用个8年10年，因为它的后上座结构很简单齁，所以上座的就直接沿用原厂。好，这个是右后也安装完毕的哈，这是后门的门把设计在这个地方很特别，整体的线条呢就有像是双门的 coupe 的造型。好，以上是今天安装 Toyota CHR 的直播分享，那如果有相关车系的车主你有任何的问题呢可以跟我们小编联络，那或者是说有需要试乘呢也都不用客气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